大家现在我出来吃榴莲，因为现在是这个榴莲的季节啦，大家被困在家里很久不可以吃榴莲，我特地买了一粒猫山王2kg2公斤。OK， 现在要开箱。他们讲榴莲之后的价格会上升，我不知道了，他讲了他这样讲了就这样跟大家说，所以呢，这个榴莲41块2kg1kg好像是忘记23还是25还是28，我忘记了，都大家自己算。2公斤41块，后来他算我40块，所以非常好。等我们打开来，大家一起吃。它的肉比较光，它的肉比较光。等一下我要去教补习，我有3节，一节网课，2节是面对面要戴口罩。我不知道我会不会缺氧死掉。OK， 我们先来尝一下这个榴莲，这个是我的午餐，先从小的开始。OK， 小的开始。OK， 这个味道很甜，它不是苦的，是偏甜的。我的收应该是从 GoPro 了，我忘记了。我现在插下去应该不是从我的机器。拔掉。OK， 这个甜还买得不错，很浓郁。OK， 来再看这个。OK， 敬大家。这个就有点偏苦了，所以因为我最近鼓励学生拍视频啦，如果他家长允许的话，因为有些家长怕孩子被抓走，还是没办法应付那个大人呢，因为有些大人呢，可能对小孩子有企图啦。我都是征得家长的同意啊，那个小孩子做那个华语的 Go Call Duty 的那个 YouTube 视频啊，如果他有拿到10个 subscriber， 我就奖励他们。然后那些女的可以跳 TikTok 啦，这些都会问过家长，然后我会 sponsor 他们服装什么。因为我们未来的经济就是这些啊，因为死板的东西只是为了得到更好的升学机会啊。这苦的好吃，不过我不认为它是一个不好的东西了，知识还是要有。OK， 老师自己没有什么知识的，老师会吃罢了。小欧讲要笑，就拍到这里了，所以大家喜欢可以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， 我是银河老师。OK， 谢谢你们啦，我现在要继续吃了。OK， 我很 random 的啦，我没有什么主题的，我想到什么我就拍什么。拜拜。还没有字幕，我要找人帮我做，我没有空啊，我要赚钱去养我那班小孩子。OK， 那班学生。